这辆从澳门旁边的香港开过来的劳斯莱斯，后面、前面2条空气减震都纷纷漏气趴窝了，这是下水测试的效果。车主反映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减震突然趴窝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的 4S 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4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10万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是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直接过来。这个就是漏气的罪魁祸首。减震拆解完毕，那就看我如何专业的将减震维修回去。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，鼓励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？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着又脏又累的活了。接着师傅会按照原厂的标准将减震组装在一起，只需要一盏茶时间就能搞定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